整车都能听到这个异响。是一种什么样的声音呢？嘶的声音。沈先生说，这段视频是8月7号晚上他在车头旁边录制的，画面有点暗，声音听着很清楚。1月份，沈先生在湖州吴兴区的德兴奔驰 4S 店买了一辆奔驰 EQ1350，是新能源车型，花了30多万，目前行驶里程数已经达到13000多公里。沈先生说，他是做工程的，平时经常跑工地。他第一次发现车内有异响是在6月底，接下来半个多月有多次听到过，都是在他打着空调开车的时候，车速基本在每小时50公里到70公里之间。大概是6月底的时候，我在行驶当中空调开着的时候，突然之间发现有异响，而且方向盘有点抖动，温度显示也没有了，制冷效果也没有了，会弱一点。有几次是根本没有制冷效果了。照片显示，有时车辆中控屏幕的左下角和右下角会没有温度显示。采访时，屏幕的左下角和右下角都能显示空调温度，车内也没有听到明显的异响。沈先生说，7月中旬，他把车子开到德兴奔驰 4S 店维修，等了大概有2个星期左右吧。厂家技术回复过来说空调压缩机的问题。当时呢，我车子就停在 4S 店换空调压缩机。换完之后，我车子开出去，第2天就有异响了。当时是反正温度也不显示，反正只有那个自然分了。沈先生告诉记者，4S 店第一次修完车，方向盘倒是不抖了。他第2次来修车是8月4号。到后来说是蒸发器的问题。那么蒸发器又来更换了，又换一次蒸发器。换完蒸发器，你是什么时候来提的车？又是过了2-3天之后。这次异响不是很平常，偶尔会有个几次。沈先生说，8月7号他又听到了手机视频里那种异响。奔驰 4S 店的回复还是维修，最好是 4S 店给我拿出一个真正的方案出来，彻底解决这个空调这个问题。对于我一个消费者来说，我这个车要这样折腾来折腾去，对我今后如果说我二手车买卖的话，肯定在这个价格上面肯定是有贬低的。记者在社交媒体上搜了一下，有部分网友反映了奔驰 EQE 系列新车异响的问题。比如这位说道，提车2个星期就听到异响。评论区网友回复，这个车冷空调高风档一开，异响根本受不了。找到这家湖州德兴奔驰 4S 店，工作人员表示几个部门的领导都不在。记者留下了联系方式，后来是 4S 店的售后经理给了答复。有空调声音。首先客户反映的问题，它分别是第一次反映的是打空调之后有一个异响及一个抖动的现象，然后经过后期检查，然后跟厂家技术那边回馈的话，确认的话是帮客户更换了那个压缩机。第2次的话，真的客户反映空调不制冷。然后的话是这个现象是偶发性的，然后同时呢是反馈呢那个中控显示屏呢有时候显示不了空调的温度，然后后来后期帮他检查是更换了那个空调下面的一个电子控制单元元件，它的名称叫蒸发器。关于下一步的维修方案，这位售后经理也做了介绍。首先我们需要客户配合我们进场，让技师对他目前反馈的问题做进一步检查。那目前我们当然也接收到了客户反馈的相关的视频录的声音，但这个声音是否是因为之前的相关部件，或者是可能其他的问题，那最终还要进行排查才能得知。我希望他们 4S 店请出厂家技术人员，当面给我解决方案。一定要纸质，彻底解决不了的话，我要求置换，不影响我原有的价格的基础上，来置换这个车，应该个27-8万吧。沈先生表示，他准备再跟 4S 店沟通一下，如果还是谈不拢，他考虑把这辆奔驰车置换掉。188黄金眼记者湖州报道。